有钱的人越来越有钱，老天实在是太过分了。总有一天，我也能得到跟别人一样的东西，我不会一辈子穷下去。艾克林，救命啊！老婆，你的福气享够了吧？现在该轮到我了。贪婪的嫉妒心使得保姆维尼见死不救，他能得偿所愿吗？古来戏剧台，杜海，敬请期待。